其实现在我本人在现场几乎站都站不稳了，那尤其我们的天花板哦，几乎是剧烈的摇晃。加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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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那是怎么办呢？所以他应该是在楼梯，那个会在东大门。衣服衣服，你先可以吗？你先，你先，你先可以吗？还好吗？哎呦，怎么那么重啊？小事一点嘛！不要摸电线。